林中第一局的开球。好，我们看母球一颗星之后跑到画面的左边连接球，哎呦运气不错，最后的四号球有闪开。不过这组球带回的八号球跟九号球，它两颗球很接近，那个打到八号九号的时候要注意了哈。那秉忠今天的开球哦，除了进球这个成功率非常高以外，他这个母球跟一号球的控球能力相当的好哦，这也是他今天哦能够过关斩将啊很重要的这个武器了哈，很重要的控球啊能力的展现了。简单打进这两颗星，做到了二号球。左塞两颗星，三号球没有问题。简单一颗星过来，哎，这个球母球稍微不理想啊，母球贴库边啊，贴颗星。不过还是顺利打进，做到六号球，好。带回的八、九这两颗球有两个情况了啊、哦，一个情况就是他带回可以打八抓九号球，等于是借球啊、来进这个九号球。另外一个当然就是把八九带开，他现在先判断一下啊、哦。这个傅哲伟是6-0之后7-11哦，输给了这个张玉龙，等于是6-1之后，后面的12局啊、哦，傅哲伟拿一局，6-0之后傅哲伟只拿一局，然后12局里面，其中啊这个张玉龙拿了11局啊、哦，拿了11局啊、哦，这是一个逆转胜。不过在8-4的时候，傅哲伟哦1-9落后给这个魔兽啊。落后给吴坤宁，结果他也表现一个超级逆转胜，1-9之后逆转抢回局获胜，然后进入4强。所以哦，这个刚刚场边的一些选手还有一些球友讲说，这个你把人家逆转也会被人家逆转。好，我们来关心一下秉忠这一颗球。哇，这个球哦，它是要打八接九，但是这个母球的位置不理想，角度是 OK， 但是母球如果比较靠近一点的话比较好抓。好，拼了，打八接九，这颗球我觉得成功率不低了，我认为成功率不低。好，我们来看一下打八接九，好球 ，nice shot。秉忠在第一局开球之后有球进，那连接球的位置不错，虽然八九是有点所谓的小集团，但是他这个打八接九抓的角度非常好，第一局开球之后拿下来，取得了1-0领先。那这场比赛我们特别感谢啊，这一次的大会啊，大会的指导单位，这个我们新北市政府中华台北撞球总会，另外就是新北市综合区公所，然后另外还有这个在特别啊感谢我们的新北市的两位议员游辉龙以及我们的邱丰尧议员，他们这几年哦都是非常打
力的支持我们这项运动。那他这次也率领我们的议员团几位议员再来支持我们2019的反毒杯。那另外我们也特别感谢我们的联合帝国撞球飞镖馆啊，提供这么好的场所来让这次的赛会更成功更顺利。那我们大会的联络人，尤其是我们的小子林峰龙，另外还有我们的张志远张总，还有我们的小光头叶正伦啊，他们三位哦，这个也是对我们的赛事哦，这个赛前的联系啦，各方面可以说不遗余力了。好，我们看丙中这次开球一号球又是一个呛死球，那当然最终啊还是要感谢各位啊，这个从一开始的第一场赛事一直守住我们的这个电脑也好，守住我们的手机来支持我们这场比赛，那感谢大家继续分享。哎呀，这球难度不高哎，结果是一个严重失误。那刚刚我觉得张玉龙哦有几次的动作哦让我非常的欣赏哦，因为我们这个毕竟还是在球馆哦，有时候这个空间哦并不是像比赛的那种所谓的体育馆哦，这个空间哦，体育馆的空间哦，比如说主桌哦，当然空间很大，那所以有时候往往我们在打球的时候啊，像刚刚丙中打球，往往在关键球会瞄向啊，会这个打击的方向是会在这个张玉龙的正前方，那张玉龙都会赶快离开啊他的座位啊，空出这个比较干净的空间哦，给这个丙中来打球哦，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动作啊。一般来讲，我们就是不动。那另外就是可能离开你的座位啊，这两个方法，这两个方式都非常 OK 啊、哦。那所以在这边啊、哦，不管待会的比赛结果怎么样，我们还是要给张玉龙啊、哦、一个按个赞啊、哦。非常有风度的选手，那丙中也是一样啊、哦。这两位选手在我个人对他们的比赛的过程当中啊，君子之争啊、哦，这个风度方面哦，个人非常非常欣赏这两位选手。这一颗球力量太大了哦，这个七号球打进是没有问题，但是你七座八难度增加了，因为这个球你来看哦，它这个球如果说要打，你说非常柔的这种杆法，我觉得刹车刹不住，那你说要绕四颗星再回到左上角去做七号球，我觉得七号球再做八号球，我觉得难度都很大。这个球要强力拉杆还是要打灌球，他会不会打灌球，打灌球又像右下角地带，哇，他这个球拉杆拉得这么好，哇，我觉得这个球很难拉哎，哇，好，那不管怎么样，我们来看他是不是要选择八九碰，拼了八九碰，这个难度很高哦，有点高。哎呀，这个球，这个球看起来是难度有点高，后来我看他打出来的结果好像也没有那么高。不管怎么样，这个球失误留下了非常简单的八号九号，让柯秉忠捡到一个的便宜。结果两局结束2-0。最主要刚刚那个七号球做的角度大，那他的拉杆算犀利了，拉到那里算不错，做一个八九碰。那其实，在稍早哦，这个张龙林哦输给了这个蔡佩君的时候，就有讲哦，这个好像这个我们这个主桌啊，这个转播桌，它的这个底带的脚好像蛮硬的哦。就说像刚刚张玉龙那个 kiss 球，一般感觉有机会晃两下会进去，但今天就是不会进去啊，所以还是有他的这个所谓的准度上的要求了啊。
那再麻烦各位朋友帮我们分享出去。哦，飞龙哥在铺梗。好，我们来看一下柯秉忠的开球。开球之后，我们看最后的四号球，四号球有没有挡住？四号球有挡住啊！这个球如果要打进的话，有两种情况：一个跳球，一个打曲球。好，我们看柯秉忠哦，刚刚做了一个动作啊。这个冲球杆没有换哦，他直接冲球杆后截哦，后面的一个大概七八公分的后面的加重的地方，他把它拆掉，直接用长杆跳球。好球啊！这个球打得非常好，哇，这一个秘密武器。当然最重要还是他表现非常好，他刚刚有一个动作哦，不晓得眼尖的球迷朋友有看到，他跳这个球的时候，把后截那个地方哦，这个有一块哦，这个加重加长的地那颗那个短小短节哦拆掉，就让这个长杆哦稍微缩短了大概七八公分，等于是有短杆跳球味道，只是他的这个球杆比较长，因为他这个球哦。有挡住，大概只有五分之一的厚度，所以跳起来很容易跳。再来走一个横台，四号球没有问题，四座六蛮简单的。好，柯志明就是我们这个柯爸爸啊。柯家三兄弟的父亲也是他们三位兄弟啊，这个启蒙老师啊，我记得柯爸爸的名言就是名言啊，他说我没办法拿世界冠军，但是我要栽培世界冠军的儿子啊，不简单啊，他已经栽培出了两位世界冠军了啊，柯秉义跟柯秉忠。下低杆没有问题，九号球我这一个可以把它击上去了。九号球，好球！开球之后第一颗球啊，它是有小吊球的味道。柯秉忠展现他这个非常纯熟、非常高超的跳球技术，跳进不打紧，而且母球走一个横台，两颗星做到了二号球，然后轻台，非常漂亮的演出啊！黄小安说：“这个柯星周星驰差不多也是这个实力的。哇，这个周星驰那部电影好像是《龙的传人》哦，他那部电影的撞球的内容啊、是那个斯诺克啊、斯诺克。那部电影我还印象蛮深刻的啊，这个又要讲到光阴似箭、岁月如梭了。那部电影二三十年前的事情了啊。”没错，余兵旺啊，那个加长是为了冲球加上去的啊，没错，增加这个重量。就像有些短杆哦，短杆规定是要100，就这个104公分啊，但是有些人短杆还会再加长，就加个大概10公分左右。啊，这个目的都是要让这个在跳球方面看是要跳远还是跳近啊。那有时候有些短杆你拿握把的时候要握前面一点，那是目的要让这个球杆啊，这个撞击的反应更快一点。好，我们看柯秉忠这次开球一号球进，连接球来到了二号球，二号球跟七号球是一个 touch 的情况啊，这个球看是要不需要还是要解球，还是要直接打薄球。好，范文庆晚上好，选择了一个不需要，
所以我们的于斌王是非常内行的啊。我们线上的朋友几乎都是大家哦，经过这几年的这个看球啊，各方面啊，就大家已经都是变得很内行了啊。所以有时候我们疏忽的地方啊，或忘记漏讲了什么地方啊，这个我们线上的朋友哎，也可以来分享一下。Freddy Cho， 我们的帅哥裁判 Freddy 啊，现在是在这个澳门，他是香港的国际裁判，现在在澳门。啊 ，Freddy Cho 说这个周星驰真能打球的技术也不错。我记得 Andy Lau 刘德华啊，刘德华他的这个台球啊技术也不错。其实有相当多的艺人啊，这个撞球的打不错。那稍早一两个月前那个成龙啊，好像也有一个视频啊，他好像是类似有点技术球、艺术球的味道，也有表现他撞球方面啊、台球方面的一个天赋啊。好，我们来看，不需要张玉龙没打，看他这个球怎么样来处理，做防守利用八九。结果力量稍微大了，没有掉到。不过二号球右下角底带应该是过不了啊。好，我们看张宇龙这个球，右下角的底带应该是不小心让我们挡住了啊。果然是一个只能打 safe 球的情况。那这个球做一个吊球有没有？有 lucky ball 敲开八九，形成了一个八号球障碍，所以他跟这个柯秉忠挥手致意一下。好，我们感谢我们在脸书的部分已经有1200多位朋友。那另外我们也在这边特别感谢啊，在我们的前几天的安利女子排名赛，还有今天的这个反毒杯啊，反毒杯的这个啊哈，这个球刚刚啊，这个张玉龙跟他致意一下拍谁，那现在换柯秉忠跟他致意拍谁了。那刚我们提到啊，非常感谢我们这个前面两天的女子排名赛，还有今天的反毒杯，就是我们的直播 TV 的小刘啊，那另外还有我们的企鹅的小珍珍，两位啊，这个特别啊，这个播控啊，而且是非常尽心尽力的来做这个直播的工作，为大家来服务啊。我常讲的就是两岸合作，全球直播，为全世界的球迷朋友来做这个直播的服务。好，廖乐乐说快十年没看球了，感觉有点回来了，谢谢。那刚刚在秉忠借球没有打进，留下一个洞口呛球给了这个张玉龙。好，张玉龙打进洞口球，现在四号球，好，细腻度相当不错，从八九中间穿越过去，六号球左下角底带。好，何明伟有讲到在女艺人的部分，这个周慧敏打得很好，对，周慧敏她之前在香港有经营这个复合式的这个台球俱乐部啊，撞球俱乐部啊，经营的相当的好啊。好，八九九这次没有问题啊，他刚在第二局啊，这个做了一个八九碰失误，现在这个八号球可以单独进，左赛两颗星没有问题。七八九三颗球都同样的右上角底带。
赖波音。张玉龙在柯秉忠啊一个借球失误之后，抓到机会清台，拿到个人的第一局1-3。下次可以找熊哥和罗爷来一场表演赛，这个何明伟。如果现在说真的，虽然罗爷哦这个大我一轮哦，但是我现在跟罗爷打的话，我应该会被他铲垫啊，两个云会被他铲垫。第一个，因为我真的是比较少拿球，那第二个原因啊，这个心态啊，心态差比较多。这个最近可能杂事多啊，这个打球练球的时间跟这个心思哦不够投入啊。那罗爷最近这不要讲说最近这几年，罗爷这几十年来啊，他对这个台球对撞球的研究，尤其是三颗星啦，或者是所谓的克拉克哦，或者是这个一些颗星的一些观念啊，做球他可以说啊研究的非常透彻哦，所以罗爷虽然年纪稍微年长一些啊，但是他的这个因为观念跟母球非常好，所以他打起球来哎还是非常轻松啊。有些年轻选手哎，如果这个业余的选手啊，这个一不小心还是会被罗爷痛宰的啊。我们看这个球，他出去的时候有点吓一跳哦，第一个晃了两下才进球，第二个他母球力量好像有点大了，这个球啊差一点跑到哦这个变成架杆会不舒服的情况了。哎呀，这个球硬要做一个钝杆的调整哦。当然，你打钝杆是对的啊，但是不准哦。这个带啊，已经让他失误两次了，一次就是八九碰，另外一次就是现在这个二号球。不过这二号球还好，没有留呛死。那柯秉忠应该是要来做一个 save 球啊。好，那个 Terence 熊哦，说问，他说请教熊哥一下，那个花式撞球的球杆哦，是不是统一的规格？因为新加坡的公杆长度和台湾的不太一样，这个没有统一规则啊，没有统一规则。这个在正式比赛当中，只有规定哦，只有规定短杆的球杆长度不能低于啊，不能低于102公分啊。不能低于这个40英寸啊，102公分，其他长杆随便。好，我们来看这个球，解球有没有办法解进？好球，掌声鼓励。他觉得这个球 safe 哦，与其 safe， 干脆来解看，因为这个球要双喜里面的几率不高，所以他有信心，这个球要么就是直接一颗星，要么就是两颗星，勾进的机会很大。结果他解进。好，三号球打进，打点非常好，送杆也送得很顺，做到了四号球，四座六，难度不高，但是出杆要稍微小心一点。他现在状态很好，应该是问题不大哦。好，谢谢巴塔城你的关心啊，这个今天是跟邦哥一起轮流，所以两个人互相有稍微可以休息了。当然没有在现场睡觉，不过可以休息一下。那邦哥更辛苦，一大早就来安这个，等于是安装一些器材哦。我现在很少打球了啊。好球，好球。好，我们的龙姐刚刚在赛前的时候，访问张玉龙有提到啊，这个龙姐就是张玉龙的贤内助啊，贤内助，他们夫妻啊在台南啊 Cuties 啊，
那各位有空的话，可以去走走啊。那个，尤其是他的夫人哦，非常好相处。好，丙中得理不饶人呢。刚刚哦，这个张宇龙的二号球没打进，丙中不选择这个防守，直接来拼解球，解禁之后清台。张奇伟晚上好。哦，这个苏静源啊，说下赛要怎么修角度啊？基本上打右赛的话，就要瞄原来进球点稍微偏右啊。那左赛的话就偏左。那至于要修正多少，跟你这颗球的目标球离母球的远距离多少有关系。另外一个就是你的球杆的这个属于硬的还是比较软的，那另外皮头也有关系，再来这个空气潮湿度也有关系，再来球台部新旧也有关系啊、哦。那这个都是经验了啊、哦。开球第一时间有球进，我们来看一下连接球二号球，连接球是一号球，一号球是一个chance，二号球被八号球稍微挡住。有这个赖明欢说，现在的规则在冲球的时候皮头碰到母球。您讲的意思是指说现在冲球，可能，我稍微有点比较不理解您的意思。好，陈俊吉讲说，以前世界杯在英国举办的时候，张文炳教练。对，那时候英国有时差哦，差7个小时，在夏天的时候，在他们有这个欧洲有这个日光节约时间是差7个小时，如果不是节约时间的时候，台北哦跟伦敦的时差是8个小时。不管怎么样哦，这个当时大家都半夜起来看球哦，的确还是一段美好的回忆了哦。对，我们裁判姚哥啊、哦，今天也是连战了6场，也是辛苦了。好，志明兄、柯爸爸，晚上好，辛苦了，大家都辛苦了。好，喊了一个延长。顾静，这个球可能跑多了哦，应该是吊球了哦。他这个球就是要轻轻的出来，在六九中间有一条空隙可以来进攻三号球。那现在吊球，当然我们看丙中的短杆跳球怎么样？这个难度比刚刚哦，之前有个一号球难度高出非常的多。好，这个短杆跳球，科加般的跳球。掌声鼓励，吓死人了！但是他不满意哦，这个年轻人实在是太要求太高了哈、哦。这跳进了、哦、这个四号球做得不好，不是很满意。这要是我们跳进，我们就已经这个就感谢这个祖先有德了哈、哦。结果他这个跳进啊、哦，四号球做得不好，还面有蓝色。所以这个人家可以世界冠军嘛，对，我们就是以前当选手的时候就只能打到前几名而已，差别就在这里啊、哦。薄球 ，lucky ball， 哇，这个跳进之后啊 ，lucky 的做到了。也不能讲 lucky 做到四号球，四号球这个有时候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哦、刚刚这个四号球做的角度很大，
就他不是很满意，如果角度做好一点，他应该正常来讲是有机会就直接清台，结果角度做大反而是想说，哎，我反正我就先把四号球打进就好了，其他母球会撞到中间的球队不管他，结果没想到一撞到的情况之下进了 lucky 的 line ball in。哇，伤脑筋，对张玉龙来讲是伤脑筋，对柯秉仲来讲非常的 lucky， 取得5-1的领先。哦，这个翻脚框排球已经很久以前的事情了。乐乐兄，可能您刚讲说你很久没有看球了啊。这个三角框是蛮久以前的啊，最近都是用这个排球纸啊。洪国敬啊，讲的蛮有意思的。哎呀。这个黄小安很有趣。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次的开球，已经有球进了，连接球是一个二号球，长距离呛死球。苏静源啊，您说在打球的时候都会撞击到胸部，在架杆的时候站姿要怎么样才是标准啊？这个其实我们也多少都会在打球的时候会撞击到胸部，但是就是一般来讲的话，就是轻轻会撞到，不会造成说很严重，就是说好像我撞得很轻很明显而造成我们出杆的不顺啊。我想你可能这个自己可能在动作或者是站姿哦，有一些小小要调整的地方。我们看柯秉仲这个二号球打进非常顺利的2-3。简单打进四号球做左下角底带。哎，陈品宁说运来了陈江都挡不住了啊。好，松野纯一，谢谢您的关心。简单一颗星过来。OK， 没问题，稍微有点小过头，但是不影响这个六号球进球跟七号球啊。这个六做七有两个方式啦，第一个轻推一颗星，另外一个下低杆跑两颗星到三颗星啊，都可以看它啦。这个大家都辛苦了，为了服务啊，各位朋友有精彩的赛事可以看，这个赵峰帮。以及我还有所有现场的工作人员哦，都觉得这个没有什么啊、哦。那特别感谢各位啊、哦，在这么晚的时间还继续守住我们的线上啊、来欣赏这场2019反毒杯最后的冠军决赛。好，我们刚刚提到了柯秉仲这一颗球，简单的轻轻一颗心做到了长距离、中长距离的七号球。这个拉杆稍微轻了，不过我想应该不受影响啊。看他是不是要请裁判擦一下母球啊？这个母球稍微有点不够滑，那这颗球要稍微用力一点，才不会摸鬼球啊。母球走横台两颗星以上，两颗星到三颗星没有错。因为这个球它是要下比较用力的杆法，所以不用擦球没有关系。Nine ball in， 哇，真的是这个英文说法叫 on fire 哈、哦，这个手感正热，6-1，遥遥领先。好、哦，冠军奖金是这个50,000块台币啊。哦，上海公开赛一定会转播啊！上海公开赛一定会转播，那就麻烦各位啊，这个到时候
中华撞球直播网应该是不会转播啊，这个到时候看授权了啊。不过我们会在所有的相关的管道啊，来提供各位啊这个网址啊，大家可以上网去看。那在大陆内地的几个平台，一定会有一两个平台，或甚至两三个平台会有直播的服务啊，到时候会来跟各位做宣传跟报告。好，我们看柯秉忠再次的开球，母球应该有可能洗带了，没错，被其他球撞击洗了底带。好，那这时候就看我们的张玉龙能不能 hold 住了。这个球星看起来没有所谓的困难球啊，套句我常讲的，在未来直撞的时候常讲的一句话叫做基本稳定性的表现。那我们都知道最近这几年啊，这个我们台湾的选手啊，在这个除了这个比赛啊发挥之余啊，也都会在这个相关这个球具方面啊，能够做另外一方面的这个发展啊，或者是代言啊。那我们这个特别在这场比赛有这个豪皮头啊，也有对这场赛事啊提出支持啊，在这边也特别感谢。好，这个球是二分法的话，打进母球是往右边走。好球，抓一个两颗星哦。这个球有时候你如果说状态不好的话，这个球还有点卡卡的哦。像这种球哦，如果不够顺的时候，这种球你看起来好像很好打，但是有可能也会失误。啊，这个球也打得好啊。这两颗球是下赛哦，下赛等于要精准，当然准度是最重要，因为这1.8的哈。好球，张玉龙也在对手啊秉中一个失误之后啊，自由球，青海取得2-6，暂时落后。那他们都有实力一枪毙命的啊，所以我们看看张玉龙冲球之后有没有好的机会了。好，我们的阿康。Andrew HK 是我们香港的好朋友，也是香港的高手啊，欢迎阿康。在这边也恭喜我们的阿康啊，在下个月啊9月初要跟这个长跑多年的这个他的未婚妻啊，要来举行这个结婚喜宴啊，在这边恭喜他。不过他这个婚礼哦，刚好跟这个上海公开赛撞起，所以这个我们啊几个朋友好朋友就没办法过去参加他的婚礼了。那这个是有小插曲的，那时候因为他有两个日期要决定啊，一个是在9月，一个在11月。那大家都知道，这个像很多大城市哦，你这个要订这个婚礼的这个宴客的这种饭店啊，或餐厅啊，大的餐厅、知名餐厅，其实都要排时间。那时候上海公开赛还没有确定是在什么时候，所以阿康是很早以前这个。婚礼半年前，也就是今年年初就定了这个日期了，就后来这个上海公开赛隔了一两个月之后才确定是在9月初，所以跟阿康的婚礼撞期啊。那不管怎么样，我在这边啊，这个借这个机会祝福阿康啊，我们的 Andrew HK 啊，这个幸福美满啊，这个早生贵子。
我们的小刘刘星星说已经确认在上海的比赛是中国体育直播 TV 独家直播啊，那各位就可以去上网了解一下。好，我们看在我们谈话同时当中，我们看张玉龙很快的开球之后，连接球是一个呛球，现在进攻来到了只剩下八号球跟九号球。盾杆往前走半颗球，一个非常细腻的一个母球的做球，好球，看起来很简单，但是是要非常细腻的一个母球控球。开球之后青台3-6，那张玉龙在四进二的时候碰到傅哲伟，傅哲伟把他6-0，就张玉龙后面可以逆转胜啊、所以现在柯秉忠虽然是6局了，刚刚6-2，对张玉龙来讲他还没有感觉有威胁感。像他们这种高手对垒哦，只要是对手哦没有到停牌，甚至于没有真正的 game over 哦，他们都觉得说永不放弃哦，这就是基本运动家精神跟坚持的一个球王该有的这种心理建设啊、哦。好、Benjamin Joe 说什么大叔的坚持，张玉龙加油，哇，张玉龙变大叔了哦。好，开球爆发力，张玉龙开球我一直是非常欣赏的。我们看有球进一号球是一个呛死球，一二三都在洞口，好，那二座三要稍微注意一下。好，我们的裁判姚哥来拿一下排球子。哦，黄布布说当年在未来直撞的时候你还在妈妈的肚子里啊、未来是1997啊、未来的开台也是我们的直撞第一年是1997。好，我们看一下张玉龙一号球打进二座山是一个小小关键。哦，李凡说这个我打球的时候你是国小啊。另外我们刘星星就是我们中国体育直播的小刘啊、说大家可以关注他啊、好，我们的香港的朋友李子燕啊、也会在这个中国直播 TV 为大家服务。这几年哦，这个在大陆内地哦，这个直播的平台哦，蓬勃发展，而且这些年轻人啊、不管是我们的小刘啊、还有子燕兄啊，另外我们的小珍珍啊、还有非常多的人啊、包括其实这个我们另外还有我们的小顾啊、顾立山啊、那还有我们的这个陶多多啊、陶多多教练啊、等等非常多啊、包括两岸四地啊、非常多的优秀的撞球的朋友、台球的朋友，他们在各个平台在为这个撞球的直播、对台球的直播服务，可以说非常尽心尽力啊、那各有各的这个味道啊、各有各的这种风格啊、所以这个大家如果说有机会看他们的直播，不妨给他们按个赞，给他们多多鼓励啊、好，我们来看飞龙这颗球打得非常漂亮。刚刚六号球虽然他有点不满意，但是还是非常漂亮做到了七号球。七座八细腻度的展现，母球力量够不够呢？够不够呢？哎呦，差强人意，差强人意啊、这个球需要准度哦。好，这个球重点在准度。做球难度不高，有没有好球哟？哇，这两位高手看他们打球就是一个字爽。开球之后再次的清台取得4-6，仅仅落后2局。这时候好，马上继续来看第11局。好，
暂停回来之后，开球爆发力还是相当的好。开球之后，我们看连接球一号球是洞口挤压之后没有进，二号球，一桌难度不高。现在关键球是在五号跟九号，那它很特别的哦，这个球怎样哦？五九很接近，然后这个三号球是有机会有三九碰，或者是母球打三号去抓九号。这个就看他自己掌握了母球最后的控球怎么样。好，哎呦，不能再来哦，再来怕好球好球，可以接受可以接受。好，刚刚小小的吓了一跳哦。现在看他啦，这个球他是要做三九碰还是母球去抓，或者是说他这个球做打三母球抓九号，有进的话就九号球进，没有进的话把五九带开，看他自己。好，这一局的关键这个二号球，好，喊了一个延长。好，苏小妮，那个，好，我们的李子燕，子燕兄说，待会再私密一下苏小妮，看怎么样来这个 download 这个软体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他做了一个三九碰。啊，这个球就看他了。这个球有两种做法，第一个当然就三九碰，另外一个就是做吊球。不过他们攻击欲望很强的人，应该就直接来三九碰了哦。好，刚刚有一局八球碰失败，现在我们看这个三九碰，张宇龙。哇，没有进。结果这个球应该是三号球打太厚了哦，然后三九碰变也太厚了，很可惜。不过这个球形的自然关系来讲的话，就是没有进的话是会形成这样的一个自然的 safe。这个只能挑毛病，就是说张宇龙这个球还打得太用力了，因为他这个球没有进的话，母球应该是要贴下方颗星，让对手不好出杆。好，喊了一个延长。好，他先喊了一个延长。哇，他这个球的想法是怎样？他应该是要做防守吗？但是我们看三号球滚过来形成一个哇呛死，所以丙中这一颗球应该算是一个观念上再加上一个打法上的失误。哇，伤脑筋了，留下一个呛球，让这个我们的玉面飞龙有第二次进攻的机会。好，下地杆打进。简单打进，做到了六号球，六号球可以轻推啊。轻推闪过，哇，这个细腻度展现真是漂亮啊！好，我们来看七座八啊，不要直球了，基本上
九号球在对面啊、这个右边颗星啊、这个七座八不要做成直球就 OK 了。再来一个推杆两颗星，我们看 OK 没问题，三十度角左右，这个球方便进球也方便做球，高低杆注意一下，不要洗右边的中带就可以了。力量稍微轻了啊，这个球应该是稍微要高杆一点，然后母球力量用力一点啊，这个角度会比较好。好球，虽然角度大，但是也不会为难我们的玉面飞龙。最后九号球打进，哇、哦，这个落后相当多局，2-6，现在追到了5-6。好，我们这个刘星星也特别提供在脸书上提供我们这个下载这个直播 TV 的一些管道。好，我看到这个我们刚刚有一位朋友 Benjamin 啊、特别提到一些外号啊、我们一些职业选手，当时20年前左右的职业选手一些外号，这个蛮怀念啊、其实经历过那段美好的时间的人都会怀念啊、好，开球爆发力相当的大，我们来看一下二号球，哇，是一个吊球，那应该要打不需要了哦。赵峰邦哦，三届的冠中冠，没错。这个我们的赵峰邦啊，中华撞球直播网的 CEO 冷面杀手，真的是创造了非常多的一些记录，也留下非常棒的这个撞球的回忆给大家。哦，花椒滋味，花椒滋味是一个电影吗？这个紫燕兄是不是许鞍华导演拍的那部电影最近要上演的是吗？花椒滋，我不知道电影名称是花椒滋味哦。好，选择来解球，但这球失败了，他这个球并不是要解成这样，这球一出去解太薄了、这球一出去我就知道失败了，他是要抓稍微厚一点，解到、稍微厚，然后利用中间的障碍球来做吊球，这是一个失败的解球。但是这个球对丙中来讲当然可以上手了，但是这个球、第一这个二号球进球有点小小困难，第二二座四、三号球不在桌上吗？直接二座四，二座四啊、需要非常好的一个角度，而且待会打四号球，他也要考验他的判断力对不对？因为七号球在前面，你有可能你判断错误，这个四号球啊是看得到，但是打不进啊。好，先看这个二号球能不能打进。打进，好，我们看一下地杆左塞，哇，到这个地方应该是不是他刚刚想要的位置？哎，好像他觉得他不是很满意，但我觉得这位置 OK 嘞，打进是看起来没问题。现在就是说4-5啊、4-5，这个第一时间母球一定会撞到的七号球，那有没有可能会撞到九号球，变成五号球不好做？这因为这个球啊，它差0.几公分哦，就有可能影响到4-5的角度。我们来看丙中这一颗球，啊，注意哦，时间哦，哇，这个球可以闪七号，但是没有闪哦。第一时间我们觉得已经闪掉，但实际上还是会摸到七号。可能要短杆了，他要注意时间，他已经没有延长的这个机会了。他可能要快一点了，下决定要快一点了。
好，要注意时间咯。好，我们看这个球好像还可以直接打，好球啊，这个球让他打进母球，带了一下六号球，形成了一个 chance 球、哦、这个球打得真是漂亮啊，难怪是刚出炉的十号球世界冠军啊，信心非常好。好，我们来看这球，抓一个两颗星，七号球选择下方的底带，不错。好，紫燕兄许安华答案，我记得是好，紫燕兄许安华答案，我记得是好像这个卡是蛮坚强的哦。这场在这个电影，我们也是非常期待。好，我们来看丙中刚刚那个长距离飙进五号球带六号球之后，后面的七八九没有问题，漂亮。这个柯丙中啊，在这个张玉龙啊，这个一个处理啊、哦，没有处理好的情况之下，拿下了个人的第七局，目前比数来到了7-5。我们刚刚很多朋友在提到啊，这个以前的我们的一些职业选手啊，那时候职业选手每个人都有这个，哎，都蛮有型的啊，或者是蛮有特色的啊，我们。刚也提到这个夏慧凯啊、哦，无敌铁金刚啊、哦，还有郑念辉二梅腰啊、哦，因为郑念辉啊，他这个围棋下得相当的不错啊、哦。那二梅腰是围棋里面的一个，好像是一个名称了啊、哦。还有红鹿宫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丙中这一次的开球，开球有球进，要看，哇，不错，但是好像是 illegal break 哦，因为进一颗球只有一号球过发球线，三号球差了没点力量，所以刚刚一开球之后啊，这个母球。还没停的时候，柯丙中就没有蓝色了，他知道可能其他的目标球不够力哦，没办法经过发球线，所以是一个 illegal break， 而且把这个非常好打的球形留给了张玉龙。张玉龙现在是在看一个四号球的位置啊，因为这个三座四是这一局的关键哦。陈立伟，对，陈立伟的这个出杆也非常的好啊。好，方小郎这个吸血求胜、啊、方小郎的母球、啊、还有出杆，尤其他 14-1、啊、这个持球看起来、啊、就好像在喝水一样的轻松、啊、有方小郎有一年是拿到这个应该讲说台北公开赛、啊、的冠军。哇，苏奎红色杀手，后来变成光头杀手啊，因为苏奎那时候这个第一次来台北参加国际赛的时候，他那时候红头发叫红色杀手，后来就头发剪成光头了，就变成光头杀手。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球稍微注意一下，不要去摸到。哎呦，这个球差点撞到中带的脚，
富贵险中球啊，这个球，他这个球绕这个右上角啊，这个地方来做六号球，做四号球，四座六要注意啊。这四座六哦，如果可以敲到八号球的话，敲整颗哦，会很漂亮。这是细腻度的展现，或轻推两颗星，轻推两颗星比较安全啊、哦。这个球没错，就是这样，不要敲八号，敲八号是我们说的这个比较危险的路线了、啊。好，我们谢谢海董帮忙回答。方小郎是在2001年，哇，2001年是18年前呢。我那时候哇，我还记得他那个冠军的画面，我还很清楚。这样已经过了18年了，哎呦，时间有一点太无情了啊、哦！如果那时候方小郎拿冠军的那一年呢，生了一个小孩子，现在都已经可以考驾照了，哇哦，真的是岁月不饶人啊！好，岁月虽然不饶人，但是我们现在还有精彩的球赛可以看。张玉龙刚刚非常漂亮的做四号球之后，后面的球，哎，也处理完毕，再追上来6-7，仅仅落后一局。还有帕古拉扬，没错，神奇小子陈维兹啊，陈维兹是第一次打国际赛就拿到台北公开赛的冠军啊。黏糊糊说：“熊哥觉得台湾目前哪个选手最强最稳啊？你这个分明就是挖了一个大坑叫我跳下去。我讲 A 的话，那个 B C D E F G 不就是骂我了吗？”其实我们这些 top 的选手，他们都非常稳啊、哦。那但是因为现在竞争非常激烈啊、哦，你一个不留神，有可能呢、哦、这个。可能就会输了比赛，所以现在的冠军啊，不管任何的赛事冠军啊，不管在哪里的比赛啊，冠军现在大家来讲的话，这个难度都非常高，不管这个你是大型的、中型的啊，都一样啊。现在选手真的要拿一个冠军很不简单了。张玉龙开球，你看那母球控制的多好啊，我就欣赏他的母球啊，这个跳起来定杆，哇，这个一桌儿。要考验他了啊、哦！好，我们李子燕有回应，我们张宗正兄在8月26日在台湾上映，哎呦，那不就这几天了啊、哦？张杰说，熊哥的声音也是一种回忆。好，这个球我们看母球跑的位置，最好不要敲整颗了。哇，这个球应该讲说左塞多了那么一点点了、啊，多了那么一度了啊、嗯。这颗球如果说左塞没有这么多的话，刚好可以在二号跟八号中间碰颗星出来做二号球右下角底带。那现在只能防守了。好，我们的可爱小珍珍 Miloni 啊、哦，他这个。也在我们线上，那他自己也是会把我们这个讯息，我们这个画面啊，我们这场精彩比赛借由他的平台传送出去啊，谢谢我们的小珍珍。哦，还有黄坤昌左手武士啊，黄坤昌他是在屏东啊、哦。黄坤昌的八号球，我认为是顶尖中的顶尖啊、哦。黄坤昌的八号球，我个人非常欣赏，因为我有带过他亚运啊。哦，江林阿切，他在20岁左右的时候真的是超强的啊、哦，强几强十一啊。这球看他了，他是要灌球拼还是要保球？哦，黄布布，你这个开球很危险哦。哎，怎么张玉龙正在观看？他不是在比赛吗？哦，他可能刚刚都开的手机啊、哦。我们看拼了，拉杆要猛球，走一个三颗星，走一个两颗星来做4号，很可惜，母球控制了哈，但是子球没进。
让张玉龙有个机会。不过这个二分法啊，二做四啊，是反方向，所以我们来看看张玉龙这球二做四。这是一个硬攻，非常用力的左塞，母球多跑了大概有50公分的距离啊，变成这个球啊，四做六不难做球，进球要小心了啊。封城小子是吕辉展啊，封城球王是这一个，我们先看这个球。好球。好，吴家信是泰山神童。哇，这个欧马五，你说郑世志哦，你知道郑世志这个人的话，就已经透露你的年龄了哈。好，我们来关心一下这一局，刚刚打进四做六，六做七做得很好，再来一个拉杆，七做八，哇，2-6落后，现在有可能会追到了7-7哦。哎，力量稍微多了，稍微多了。哇，张玉龙，这个球。自己叹了一口气。好，保球，张玉龙。好球，这个九号球做的有点过头了，结果没想到他还是 hold 住，最后拿到个人的第七局，现在比数来到了7-7，哦，首度平手，不简单。在这边再一次的感谢所有的我们的支持啊，赞助单位，尤其是我们的这个指导单位新北市政府，然后还有我们的中华台北撞球总会，那主办单位是我们的新北市综合区公所，协办单位特别感谢我们的游辉龙议员以及我们的邱凤瑶议员所率领的我们的团队，那另外他也特别好这个商请了非常多的我们的几位议员给我们这一次啊这个各种的支持跟赞助，那我们的承办单位我们新北市综合区体育会撞球委员会也感谢他们，那另外也要特别再感谢我们的比赛联络人林峰龙、张志远以及叶正伦三位现场的这个我们教练我们张总还有我们的这个小光头啊，叶正伦，他们这个赛前赛后的一些非常繁琐非常复杂的一些细微的工作的一个协调跟完成，那当然最重要还是感谢各位朋友到现在这么晚的时间还继续守住我们的现场直播。好，张玉龙这一颗球哦，力量我们可以说太大也可以说太小哦，如果他一颗星来讲的话，这力量太大；如果说要走两颗星的话，这力量太小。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颗球，稍微触感有点不舒服。哎呦，这个球不幸中的大幸啊，晃了两下有进。虽然四号球，还好，不打中带打底带还不难打啊。年轻人，你是不习惯领先吗？7-7之后，这个有机会8-7的四号球，我刚刚只是想讲说，这个四号球只是小小的小尖界的一个角度，没想到他就心里有点，这个球其实也还好，真的还好。我开玩笑讲是不习惯领先吗？哎呀，7-7有机会8-7，竟然失误了。
黄布布说 Monday 啊、哦、，Monday 星期一啊、哦，这个是不是 Day Monday 啊、哦？我们大家给他取个外号叫做星期一啊、哦。他的开球是目前呢、哦，大家公认呢、哦、世界爆发力啊、哦，就是说时速最强的啊、哦、的开球的选手。好，我们来看一下丙中这个。四座六打进是没有问题了，母球下低杆走左塞两颗星之后到第三颗星前面停住，好，这个球母球在颗星边出杆稍微不舒服，如果要用力的话这个紫球的准度就要求了哦。还有陈金岩叫左手煞星，好像我没记错的话，好，顿推两颗星，好球，没有问题。哦，我们的黄伟伦兄是柯秉忠得第一，柯秉忠我爱你，哎，很有趣啊、哦。哎，黄伟伦是黄董吗？好，反赛两颗星。不错，好球，这一颗球打得非常好。第四局，秉忠应该是有机会可以拿下来。第四局啊，刚刚这个我们的玉面飞龙很可惜哦，有机会可以取得这场比赛的首度领先，但是这个四号球啊，四号球虽然有点难度，但是难度不是很高，结果失误了。好，有人提到我们的虎哥韦恩虎，哎，苏小妮说有情敌了，这个前面讲什么我没有注意到。那非常感谢在这么晚的时间，我们还有1400多个线上朋友分享出去啊、哦。这个，那另外在这个小刘还有我们小珍珍啊、哦，也有非常多的这个世界各地的朋友也在关注我们这场比赛。好、哦，珍重豪哥的皮头，没错。好，黄坤成是这个我们所说的刚提到的封神球王啊、哦，黄坤成。哦，刚刚又差一点违例啊、哦！他这个三号球幸好有压线啊、哦，幸好有压线。扶桑武士的话是古田河南吗？我们看一下四座五，稍微小小困难，还好四座五没有什么太大困难。这个球形基本上应该是可以拿下来哦，除非是出了什么 trouble， 看起来这应该是难度不高了。下低杆没有问题，好，简单推杆一颗星可以做到五号球。没错，简单一颗星。低杆轻轻的闪过就没有问题，做到六号球，六做七啊、哦。有角度的话推杆一颗星啊、哦，没有角度的话就轻拉。哦，孙毅，你说画路线哦，因为我们这个直播网这个目前还没有那个配备那个硬体啊、哦，这个所以刚刚我们在之前的比赛有
呼吁，如果我们这个线上朋友，哎，看有没有人要支持赞助我们的这个直播，这个直播网的这个划线器。好，我们看丙中，哇，本来是会7-8的情况，结果张宇龙一颗球没有处理好，变成8-7。柯秉忠开球之后再来一个大墨，现在变成了9-7的领先。好，现在一位是抢二，一位抢四啊。没错，微青壮说这两位都是自摸的连摸的高手，完全没有错。好，松桂涛晚安，松桂涛晚安。好，美国名人堂最近这几年的发展情况我就比较不是特别清楚啊。那以前名人堂，因为美国那时候在男子职业会当时非常活络，在20-30年前，那最近就比较没有那么活络啊。当然现在还是有这个所谓的九号球公开啊，九号球美国公开赛，还有十号球，还有包括这个德比啊。但名人堂的部分我现在比较不了解啊，美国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特别的情况。我们看开球没有进任何球，留下了一个 chance 球。好，陈纯真，对，那也是以前哦，曾经也是这个在我们的女子撞球，还有包括安利杯啊，也曾经拿过冠军啊。陈纯真的部分，金北北说，目前世界纪录连摸几局在比赛啊？嗯，应该是史翠兰的9局吧？啊，史翠兰的连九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而且史翠兰那个连九，我如果记忆有错误的话，那我们线上的朋友啊，或者是线上的这个前辈啊，帮我指正一下。我忘记是哪一年了，史翠兰连九，那时候在那场比赛之前的时候，他们美国职业会啊，就讲说谁能够一枪连九的话，就提供这个，我忘记好像是$10,000吧，就连摸九的美金。后来史翠兰真的就连摸九，然后$10,000好像是分期付款，我不知道要分几期哦。好，是连摸13吗？这个我真的忘记了，我知道是史翠兰哦，而且他有奖金啊。好，我们看，我们先来关心一下我们的飞龙啊，这一颗球推杆左塞走3颗星，做到了5号球，五号球角度不是特别大，这个球可以顿推啊。好，结果非常大胆的打一个切薄球，下右塞走2颗星，这个球还做过头了，哎呀，这个球哦要。有两个说法啦，一个他这个右塞哦太旋转，力量太大；另外一个可以说打得太准了，变成这个修正角度修过头了。好，这个球还可以保球吗？他要判断清楚哦，这球还可以保进中袋吗？好球，果然还可以保进啊！我们就下地杆左塞走3颗星，好球，这个6号球修正的非常的好。好，来这边看一下角度，看母球停的位置，方便打8号球啊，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习惯。有时候我们要做球的时候，不要站在我们打击的位置，要去站在我们要打7号球母球的位置来去看做8号球啊。有很多年轻选手会忽略了这个动作啊。小心驶得万年船，台语叫做修心磨习笨啊，所以有些球还是要小心。好。因为飞龙刚这几颗球打得非常的好啊，这个我以前打得最好的时候都没有像他这么好啊。赶紧回去。
这个老公如果拿亚军的话，这个可能要扣他零用钱了啊、哦。好，我们看张宇龙开球爆发力相当好，现在关键球一号球，哎呀，四号球怎么样呢？四号球有挡住哦，那这个球是要解球来想办法进八号，还是要怎么样？考验他的想法跟他的母球喽。Jason 说台湾有几个人拿过世界冠军，赵峰邦有拿过两次，杨清顺很可惜哦，他拿过很多冠军就是没有世界冠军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张宇龙这个球是要母球去抓八号球，好球，漂亮，但是这个球力量还是有点大，他这个球要非常轻，就是说这个球变成一号球啊，他要贴下方可行，母球抓进八号球之后，继续攻击一号球右下角。不过他这个球重点还是要先进球啦。这个一号球就算没有办法进攻的话，但是最起码他也可以做防守。选择冠球，杀气来喽！张宇龙很恐怖，拉杆两颗星做到了三号球，哇！这两位选手在今天这场比赛真是让我们大开眼界哦，什么样的球路，什么样的精彩演出都呈现出来了。角度有点大，还是要跑颗星。下点左塞。来到球台中间没有问题。好，我们这个龙龙姐已经憋不住了，希望一举取得领先。哎呦，现在是8-9，要领先的话就张宇龙就要听牌了。哎，龙龙姐讲得很有艺术哦，领先的话就是听牌了。简单打进，做到了六号球。好，有点角度，六做七没有问题。OK， 拉杆七做九，问题不大，基本稳定性的表现。好球，这个球是一个低杆顿拉哦，这个拉跟顿刚好各占一半，所以母球呈现出来效果非常好。九号球进，这个球真的是啊，这一局要大大按个赞啊。这个一开球之后，这一号球是吊球，然后打一抓八号球，打一抓八号难度不高，但是他刚刚那个力量稍微大了。结果没想到他这个一号球竟然选择冠球母球狭右塞强力拉杆两颗星做到下一颗球，非常非常的漂亮哇！第二次的双方第二度的平手9-9，所以这场比赛真的是太精彩了，所以各位啊、哦、这个牺牲一点点睡眠看到这么精彩的比赛真的是值回票价，也是让我们这个2019的反毒杯最后的冠军决赛，哇，这个不管最后谁赢啊，最后谁胜出拿到冠军，这场比赛绝对是啊，这个非常经典的我们反毒杯的代表作之一了。好，这个江博生说牛逼的一局啊，这两位选手真的是表现相当高超的技术，在这场比赛目前为止，我们来看一下。张宇龙这一次的开球，哦，已经有球进了，哎呀，哈哈哈！中间这一堆球，四号、二号挡住一号球，如果四二不在的话，这个球还可以选择保球或者一个漂亮灌球。好，那这个球我觉得他这个解球我觉得太冒险了，应该要打不需要了哦，自己思考一下。哦，待会有机会访问我们的裁判 ，OK 的，没问题。
龙哥的开球啊、哦、很有看头，确实啊、哦。哇，他好像考虑要解球哦。好，这个球是完全是要解做防守啊、哦，他这个球解球是合理的选择，他这个球基本上他做一个长距离 safe， 那这个球有 lucky 的吊球啊、哦，所以他刚挥手跟这个丙中致意一下，不过他基本上这个球是一个比较积极的这种所谓的进攻式的防守了哦。啊，苏小妮说裁判连六，其实我们裁判。非常辛苦，我们大会也体谅啊、哦，这个这场赛事哦，就跟我们的女子排名赛一样啊、哦，这个只有一位裁判，所以裁判就是基本上他们这个是有一个裁判小座位区啊、哦，让他们不会那么辛苦啊、哦。那现在裁判都非常专业，非常专业，所以他们只要看到有点问题球才会靠近，其他的时间就是坐在旁边，稍微盯一下就可以了。好，我们看丙中这个球。这球是要用解的还是要直接命中呢？用解的方式没有进，我们来看一下，留下一个中长距离的机会啊、哦！这个球也不好打了，所以张宇龙这个球也要判断一下。这个上海公开赛今年第十一届，那前面十届张玉龙拿了两届啊、哦。那哎，中华台北的选手还有没有人拿冠军呢？我们看张玉龙打进母球，带了一下五号球，漂亮！这个球嘛，这个带球，我觉得带球还好，因为这个球自然分离的角度会去带到五号球。我觉得这个球难度是在进球啊、哦，这么远这个球打进不简单。好，这个球，一个是青楼的杆法，另外一个是高杆走横台，两颗星，二选一，选择高杆两颗星，好球，做到右下角。哇，这个球打得真的很好。真的打很好，这个进球难哦，做球更难，因为你这个球没抓好的话，这个四号球角度会不好处理。简单打进，母球自然脚地分离往右上走，做到五号球左下角底带，关键的一局没有错。现在九比九，谁赢谁先听牌，最主要是冲球了。OK， 没有问题。虽然角度不大，但是母球跟六号球蛮近的，所以六做七哦，应该是还蛮好掌控的。这个球很大胆的尝试用卡拉口，吼吼。信心很好，他没有选择拉杆两颗星，选择了一个卡拉口勾球。点一下九七同带，哇！第十九局，我们的玉面飞龙拿下来，诚如刚刚我们的飞龙嫂，我们的张龙龙美少女所说的，希望啊，她老公能够领先。哎呀，被她给这个说中了，在八比九之后连下两局，果然是领先，而且是她这场比赛的第一次领先，就是停牌了。好，刚刚有提到我们这个目前在博斯啊，
体育家族里面的博斯无线台有担任这个斯诺克球评的小顾啊，以及林书宏啊，书宏也参加，也现在加入我们看球的行列啊。啊，现在我们的人次冲到1600多人啊，非常感谢大家现在在这么晚的时间啊，我都忘记现在几点了，1:01 o'clock， 一点整。好，张玉龙的冲球，开球保力相当好，我们看一下。已经有球进了，没有违例连接球，一号球是一个短距离的呛球。哦，这个球型是没有所谓的 CD， 但是在最后抢一两局的时候就考验它的抗压跟母球的细腻度了。好，龙哥赶快打摸哈、哦。这个杨浩明说听我去打护鬼，我们待会这场比赛结束的时候哦，会先这个。就先告一段落，两位选手做访问之后告一段落，那完了之后还会在这个做颁奖，那颁奖会不会直播，待会就看看大会、哦、好，我们先来看这一局最重要的，对张玉龙来讲，哎呦，这个拉杆力量过头了，哇，自己苦笑了一下，这球拉杆力量过头了，二号球有变速哦，我们海董提到说35变速，其实没有想到二号球就是一个变速了啊！好，要准度。有没有？有，他这个球不走啊！哎呦，现在这个三号球有没有挡住？这个角度不晓得有没有挡住，我派我们的美丽小助理去看一下，就是我们拿到第三名的这个我们的蔡佩君。好，蔡佩君说可以过，刚刚各位在画面上左边有看到一位美少女，这个颠手颠脚的就是我们的蔡佩君、哦、好，我们来看这个球可以过、哦、那可以打中带也可以打底带，出杆要小心哦，他先跟我们的裁判姚哥喊了一个 extension， 顿推，这球力量不够哦，他这个球其实他的想法不错，那这个球如果蹲推多一点的话就是可以保球，那现在比较少走的话就是灌球，因为他刚刚有一个非常漂亮的灌球，其实像这个球哦，我以前在直撞大赛的时候讲过，这种球他们选手要当作呛死来打、哦、这个球我觉得成功率很高，哎呀，这球我觉得成功率应该是蛮高的耶，他这球竟然打太厚了哦，哇，紧张了哦，一紧张我们人次就冲高了，现在冲到1700多了，看能不能突破1800哦，大家分享一下，现在来到了最后一局或者是最后两局的冠军赛了。好，看柯秉忠这球保球，而且母球做球很重要，两者都重要了啊、哦！柯秉忠也在判断要不要做防守。好，我们在秉忠的对面哦，这个我们都不敢做动作，像我讲话就呼吸都不敢用力哦，怕影响到这个球的专注力。我们看这个球，柯秉忠四号球，好。
好球打进之后，母球走了一个横台，三颗星，但是他刚手晃了一下，哎，再叫我们的美少女来去看这个五号球的角度啊、哦，是不是能够进右上角底带？好，这个球，我们的美少女啊，点头如捣蒜，表示这个球是可以进攻的啊，表示柯秉忠，因为刚刚这个秉忠那个表情有欺骗我的感觉，因为他刚刚这个母球停的位置，他有稍微探息了一下，我以为不能过，是刚刚好可以过。好，结果他打进之后，这两颗新的做球力量还可以，因为二分法的话角度大没关系，他这个 N 字形做七号球可以潜水也没有问题。哇，我们人数已经冲破1800了。哎呦，这个球打太厚，这个球打厚的情况之下，母球少跑了一点，反正没有贴颗星哈、哦。他刚打薄的话，母球可能多跑贴颗星，所以这个也很有趣哈、哦。好，我们来看七座九，应该是没有问题了哦。推杆两颗星。OK， 距离有点远啊、哦，但是这个角度啊、哦，大概三分之二左右的厚度，这种球我觉得进球还蛮好打的了哈、哦，蛮好瞄准的。九号球，奈波因，哇，三度的平手，第三度的平手竟然是一个10-10强尾局双听哦。哦，我们人数一直往上冲了啊、哦，来到了1900多人。在脸书的部分，我相信在我们的小刘以及我们的小珍珍啊这个平台上面，这个人数应该也冲得相当高哦。这个近一两年啊、哦，难得见到了这种大型的这种高水平的比赛，在冠军赛最后打到强尾局，而且他们这个内容非常好看，当然中间有失误，但是他们在进攻在连摸的这个过程当中，可以说哇，扣人心弦了、啊、哦，我们廖伟杰说这样比赛才有冠军赛的感觉啊、哦。开球是当然很关键很关键啊。今年是2019，我们看最后的强尾局人数可不可以冲到2019人次啊？哦，米罗利哦，提供我们现在在小真正的平台有9000多人啊、哦。好，我们来看2019反毒杯冠军赛最后的一次开球，我们的。秉忠开球之后，一号球的位置被四号球敲一个，是一个很好打的呛球，而且他开球进了两颗球，桌面上只剩下7颗球。哦，这个那汤令说。这是近来赛事最精彩的一场，我们看柯秉忠这个二分法，一号球打进右边中袋，母球往下方走。哦，海董说结束了，下右赛走两颗星，好球。哦，这个杨启宏叫我预测，现在我当然会预测柯秉忠了啊，刚刚突破了2003人，哎，2003人还差16人。我们目标2019年啊、哦。哇，张龙龙，你说你的魔咒还没解除啊？2009跟2天前，哦啊，2010啊，比那个3天前啊，哦，20又回到2019，哇，2019，感谢哇，2009刚刚应该要截图啊、哦，啊，超过了，现在2024、2022。感谢各位的这个支持啊，这个我们突破了2019。
好，简单一颗星做到了四号球，四号球可以推杆下一点右塞走两颗星，第二颗星在左边中带碰颗星。不过他刚比这样是不是要一颗星呢？这当然一颗星两颗星都可以了，看他自己了。哦，204346，哎，好像有一部电影叫2046，是不是？好，2049，我们看丙中这个球，对，我是觉得这个球应该要抓两颗星哦。他第一时间在比一颗星的这个角度啊，不太对啊。孤星泪说：“龙哥，可惜了。”又塞一颗星过来，做到了七号球，哇！看起来最后反杜杯今年的冠军只剩下三颗球了。我们的天王小杀手柯秉忠目前世界排名第五，刚拿到世锦赛十号球冠军，手感震撼，最后的 9 ball。9 ball in， 掌声鼓励。最后柯秉忠啊，这个顶住压力，当然了、啊，对张玉龙来讲非常可惜哦。刚刚的这个二号球哦，这个做球哦，拉杆稍微过头了，导致于他这个二号球啊，这个没有处理得很好。后来最后啊，这个其实关键也是在这颗球了哦。这个球灌球应该难度不高，还是太厚了。好，那个